好了，那我就先切过来哈，因为你可以配合影片看就好了。一幕给我。照影片来做的话，做到这边哈，眼睛都还没挖哦，那嘴巴有打开了，已经有打开了哈。那你可以把这个嘴巴不用，全部封起来好了。就是我们之前用过的 fill hole， 你可以把它先封起来，哦，封起来。那等一下记得哈，封起来有些部分要打开哈，比如说眼睛这里要打开，底下你要跟身体做结合要打开。我很大胆，直接就按切了哦，通常不会要去巡逻一下，我没有巡逻哦。不过你们要记得要巡逻一下，不然会切到别人家去。好，嘴巴这边我没有开哈。那嘴巴的做法就是，我刚才说影片只做到这里，刚刚那个还没有封的阶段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继续下来。原则上这边可以直接拉上来哈，但是因为这边有个转折哈，这边有个转折，所以呢你不容易直接拉上来，所以呢你就到这里按 Enter， 等一下哈 ，Enter， 然后再一次，它一定会让你接。OK， 我再把它拖出来一点，多一点哈，把它删掉一下，拿出来一点。我从测试来调整一下好了，再拿出来一点。在调整这种模型的时候哈，我会把 reflection 打开哈，在这里reflection 就是这个点2下，这个你应该知道哈 ，reflection 打开你要记得要把它关掉，不要傻傻的就打开了就开了没关了哈。拉高一点。嘴巴的形状让它出来。好，看 reflection 这边就有动静哈。哎呦，可以。好，再来就是我拿这个 insert， 这个 interactive split tool 这个拿来，那它预设值是1哈。它预设值是1的时候，这不太容易画，因为它所谓1就是在这条线段的中间点，只有一条线而已，它不会让你选择这部分。是不是有我可不可以靠近这个嘴唇一点的线？有没有？没有。所以呢，你必须选这个工具之后，它会显示这个 snap magnets 在这边，把它放大一点，数值大一点。也就是我现在比如说按3好了。也就是说，在这个线段里面，我可以有3等份，1、2、3，了解我的意思吧？哦，它可以有3等份，当然有4等份、5等份、6等份，看你自己。不过越多你就不好控制了哈。它现在目前只有2层而已，所以我需要在2圈，我需要再画2圈，一共有4圈。我这一个拉它出来，拉它太出来了，按 backspace， 再拉回来一点。Enter， 哦，再1圈 ，Backspace， 我看一下我可不可以拉这里好了 ，Backspace。你如果错了不要直接就画上去了，那我明明就歪了，你还是一直拉，一直拉，啊，这样怪怪的了，对不对？哦，不顺的嘛，等一下调整就不好调了，所以记得。你的左手退回键 backspace 要用哈。好，先帮我多切2圈，所以刚刚的动作我先把嘴全部都 fill hole 了，全部都 fill hole 出来之后呢，嘴巴先给它一条线，中线先给它一条线，有没有？好，先给它一条线之后呢，在这里垂直一条线，水平一条线，垂直一条线，然后多2圈，1圈，2圈。我是用这个 interactive split tool 做的。那这个 interactive split tool 不好切不出东西出来的时候，你要点这里哈，它就会有这个东西让你设定。它预设值是1，你要设定多一点哦。那不要过多你会不好调哦，不好调整。所以呢，我这边留在给你看是这个样子，你帮我切成这个样子，好不好？可以吧？荧幕给你哦。
教你们弄一个。你已经有4圈了哈，这一圈应该是我看一下，好了，就这里，我们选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哎，这圈不用，这个不用，这样就好了，因为这是嘴唇边缘的，不用再选了，你选了会凸出来。按这个，那你把它稍微侧面一点来看，现在嘴唇如果你没有把它拉出来的话，它没有形哦，所以你就拉出来，哦，就差很多了，有没有？哦，这样就这样就已经差很多了，哦，这样就已经差很多，你可以把它拉出来试试看，哦，拉出来之后呢，拉出来这个容易哦，不过这也是最基本的，你还要去修一下哈，还要修一下，你按3看看，它的嘴唇形就出来了，原本没拉出来是平的，按3它还是平的，你把它拉出来就不一样了，哦。那不过要有这些线，你才有办法拉出来哈。要有这些线才有办法拉出来这些它的嘴唇。那当然你可以再去调它的这些线啊。我刚才说影片上面没有，不过特别跟你们补强影片上面没有的部分。那我觉得这样就够了啦哈。如果你们期末的东西能做出这样东西，就已经满意了。然后这里，在这里。这条线，我们嘴巴总要打开吧，哦，所以选择这条线，这边有一个叫做 detach 的 component，detach 元素什么翻译直接翻译是元素分离，这样很奇怪哦。元素搞忘他讲的就是点啊，点分离了。哦，我们来选择 detach component 的这一个，就是把点跟点给分离掉哦。我是选线的哦，所以好 ，detach component 按下去，那你再选点 vertex， 这里拉开，有没有开嘴巴了？哦，这样就开嘴巴了。那当然，你可以哈，你这样开嘴巴，你线条这样不够哈，我建议你哈，你可以把线条拉进去。Enter， 你会比较好拉它的形啊，好不好？你帮我做这件事好不好？可以吧？荧幕给你，来看看哈，这个 X-ray 你要在操作的时候，这个要打开看看哦，因为有时候你会选到别人点去，你看像我选我圈底下这个后面被我选到了，那所以你要注意一下哦，把它拣选，按 Ctrl 键把它拣选掉哦，那是你的嘴唇的部分。都会选到别人家去，你看后面常常会这个样子哦，所以稍微注意一下，稍微一点微笑这样子。你有做里面嘴唇，自然就会跑出来，就会差很多。你看它是微笑的脸，有没有？而且嘴角是比较往上扬的。啊？中间哪一条线？我选择最内圈，有没有？哦，然后你按透视 X-ray 打开哈，我按了 Extrude， 哦，让它长出。测试图看看好了。里面做一点就好，不需要做太多，而且不用把它封口。哦，不用帮它这个 reflection 要关掉了哈。有时候你选不到东西，怪怪的，你就要选单颗，它没有办法让你选这个 reflection 要打开，要关掉了。
严格来说哦，你是要把喉咙给收起来的啦。但是我不做那个部分呢，因为我们也不做食道。或者你做动画真的会做到食道那里去。嗯，好，大概这样就好了。哦，大概这样就好了。哦，有个东西，如果你要做动画的话，会做到喉咙去的，而且这有个大口腔，这会有个大口腔，就是这个东西要做大一点，会有口腔。因为动画有时候他吃东西什么的，也不一定会，你搞不好就会做到，所以你要事先做好哦。那我再来看看它的状态哦。3 ，OK 哦，哦，所以这样子就看到嘴巴里面的东西了。OK， 先给你们一下。你去看我们 Q 版的角色哈，你们在画角色的时候，我也常告诉你们哈，五官让它集中一点，对不对？眼睛让它距离你的眼睛让它距离你的脸的边缘近一点，对不对？哦，那就不会看起来太呆。而且呢，上面要让它留宽一点，因为比较那种比较小孩子那种比较那种卡通的，你会看他额头都很高哦，所以你可以把它拉大一点。哦，当然，不过你要调整一下哦，自己要再去调整一下它的。从上视图调也可以哦，去调整一下。啊，reflection 这个时候 reflection 又要打开了哈。哦，尽量让它圆一点。你看，然后我之前在给你们画那个角色的时候，我跟你们讲，头像眼下会有一条弯，下面一条弯，有没有？跟我们画的都是一样的。哦，做出来就是这个样子。所以为什么这个影片实在是贴那个影片给你们实在是很好用哦，因为基本的型都出来了。那再来就是你要再做调整的话呢，你会去用。因为发片还没盖，发片盖起来就不会这么怪怪的了哈。你去发片自己去做了哈。看一下，才不会有点那种大头症的感觉，然后比较顺一点哈。好，那你可以做smooth，不过做smooth之前一定要做一个动作，不要忘记了另存一个，要不然你就挂了。再一个好了。常常有人跟我说：“老师，我没啊呢，没有smooth那个东西，他之前没有，那怎么办？”我怎么知道怎么办？你可以做 smooth， 哦，稍微就变得线比较密一点。OK， 哦，那我刚才说要做比较好，这个时候你还要调整的话怎么办呢？那没办法调整细节了，把 soft select 打开，预设值是5，对不对？预设值5会太大了，我觉得按3就好了。不过你自己去调整，有时候按2也不一定哦。你自己调整这是什么东西呢？ Vertex， 这样你会遇到这个东西，对不对？哦，这个就是我要调整这一个点，但是它临近的点同时会跟着你一起作用。哦，它不会只调整那个点，因为你注意看哈，如果到这个时候你已经做smooth，你要调整上面一个点，你如果调整这个点把它拉出来，就会变尖尖的，你了解我意思吧？哦，就凸出来变尖尖的，这个时候你还要调整，就要用 soft select， 但记得要把它关掉，用完要把它关掉。哦，
而且配合 reflection 一起用，它两边一起动作，哦，很方便哦。看就有点小孩子夯丁那种感觉，有没有？哦，这样就出来了，有点夯丁那种感觉。哦，所以我想，等一下这个影片一样会。